小舞者们在自然环境中展现出优雅的舞蹈动作，呈现出爱树教育的核心价值。这场舞蹈呢，是环境教育爱树活动的一个创意的展演。我们以草地、以大地为舞台，让孩子呢尽情在这个环境中呢，去融合这个大自然，无感去体验这个大地的这种奥秘。这一群小舞者用身体的节奏和动作，向大家展示了环境教育的重要性，并呼吁大家关注可持续发展的目标。表演让我受到了很多的启发，我好像是真的在，就是自己觉得自己是树一样，那我很希望老师还可以继续教导我们。这场爱树教育创意展演，小舞者飞跃环境，展示了艺术与环境教育的结合，并提升了学生们对环境保护的认识和关注，与大自然共舞，实践 SDGs 发展目标，为未来的世代建造一个更美好的环境。记者蔡小军，基隆报道。